那晚安哈，那么很开心，今天晚上又来跟大家来空中相会。上礼拜我们是实体的碰面嘛，那么今天晚上就是来空中跟大家来分享哈。那之前就是义军有跟我分享大家的一些作品哈，那我觉得蛮不错的哈，就是大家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然后有些作品虽然说大家用不一样的工具，比方说有些人用 Gemini 啊，有些人用 Antigraphity 等等，好，那我觉得都不错哦。那今天一开始我就先跟大家来谈一谈，到底AI 时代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新技能？那我就会跟大家来谈一谈，除了说谈一谈 AI 时代的趋势之外，也会跟大家来稍微比较有系统的讲一下 Vibe Coding 的一些注意事项。好，那因为时间有限，所以我可能会讲得比较快一点。不过如果有问题，我们稍后我们可以再来做一些简单的 Q&A， 好吗？好，那当然说到 AI， 我想大家一定能够感受到这2-3年的变化。不过呢，我想先问问大家知道 AI 已经有多久的历史了吗？其实 AI 的历史很久了哦，不是只有这2-3年哈，因为这2-3年我们所见证的叫做生成式 AI， 但其实 AI 有非常多种类哈 ，AI 是1956年就已经问世了，所以其实已经70年了哈，那所以 AI 不是新的东西，只不过呢，现在生成式 AI 感觉上好像跟我们一般人就是工作啊、生活都有很大的关联。那以前我们说 AI 感觉是工程师或是少数的专家学者他们的专利，但是现在因为AI 工具很普遍，说我们任何人都可以用 AI 来做很多事情。那当然 AI 现在可以做的事情非常多嘛不是只有写文章、画画而已它可以写网站啊，做很多的技术开发等等。我觉得这的确蛮好的好，那这边就提到了除了写文章、做网页之外，它还可以做数据分析呀、做学习的帮手等等那当然我们现在也要去思考，就是说我们怎么样与 AI 来协作那过去我们觉得说做这些开发都是工程师的事情但是我想现在各行各业大家都需要透过 AI 来做协作，包括老师啊、行政人员也都一样好，那前面这些部分我想就很快带过去了那提示词我相信大家不陌生，但是这边我也想再提醒大家，因为好的提示词还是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你到现在还是用比较简单的方式跟 AI 沟通，当然没有不可以但是这样的成品可能就只有50-60分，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如果你希望有比较好的输出，我还是会建议大家你要把提示词再多精炼一点所以这个沟通与表达还是非常重要的那在这边我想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相信大家有看过我的网站，如果还没有的话晚一点也可以再去看一下，我的网址就是 vista.tw 那么我这个网站是上个月重新砍掉重练的。以前我曾经在 WordPress Ghost 在很多的平台架设我的网站，但是最近因为生成式 AI 的关系，加上 Vibe Coding 的关系，我就决定要从头来过那么我从上个月，应该是上个月了啦1月多我就重新做了这个网站。那么我现在上稿呢，我自己就是我会给 AI定一套游戏规则就是所以我会有一个上稿的规范所以大家看到现在看到这个画面上面可以看到我会有一些注意事项或者一些相关的规则给 AI。 那当然我不需要反复的去提示它，我们只要把这些东西定义好就好了所以我也建议大家，我看了大家做了一些网页作品，我觉得蛮好的但是除了各位静态展示这些你的一些专业之外，如果说你希望你的网站能够更新能够有一些 update， 那当然你也要去思考，就是说怎么样让你的网站能够有持续的内容更新，我觉得这个部分也很关键那这个部分有机会可以再跟大家做一些交流所以我们今天就要谈到 Vibe Coding 就是说怎么样用自然语言来跟 AI 对话。那过去呢，我们要写程式，你就需要知道很多的逻辑01等等但是现在呢，相对来讲就降低了这个门槛以前我们要学这个东西学得很复杂，现在呢，你只要能够说得很清楚那就很好了所以这个
托福勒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未来学家，他就说未来的文盲不是不会读写的人，是不会学习的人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可以相互勉励啦，我们一起加油所以 AI 时代的核心能力，我觉得像提问能力、沟通能力、判断能力、学习能力跟创意能力，这些都很重要。那上个礼拜我也跟大家讲过了就是AI 时代我们的及格分数不是60分我们现在 AI 随便帮我们做一做，可能都有60分，对吧？所以我们现在的及格分数可能要80分、85分，甚至90分那我相信各位是很有创意的，但是呢，未来的世界竞争也会越来越激烈所以这部分我想我们要一起加油那为什么要学 Vibe Coding？ 我想这个原因很简单就是我们有很多的想法、很多的梦想、很多的构想，但是过去可能都需要请专家来帮我们忙。那现在呢，我们可以自己很快的在几个小时之内就做出一个雏形或是一个网站我觉得这蛮好的，所以我也鼓励在座的伙伴们，如果你还没有开始尝试的话，我也鼓励你可以找个时间来试试看。那当然如果你已经开始尝试了我也鼓励大家可以继续的精进那么你可以不断的去优化我觉得蛮好的那 Vibe Coding 当然它有它的优势啦就是第一个它很容易入门，第二个它可以很快的做一个雏形出来，再来它的这个迭代修改相对来讲也比较简单我觉得这个部分的确是它的优势那至于什么场景适合 Vibe Coding， 那很多啦，比方说我们要做一个个人网站啦，或者你想要做一个作品集做一个销售页做一个这个报名网页等等我想这个都是 Vibe Coding 很适合的。不过呢，反过来，如果你今天告诉我说Vista 我想要做一个购物网站你想要做一个什么金流网站，这个不是做不出来，但是它需要考量的细节还有资讯安全等等就会比较复杂，对吗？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如果你今天听了我的分享，你对 Vibe Coding 也很感兴趣，那很棒，但是我鼓励各位可以先从一些你比较熟悉的东西，或者是一些规模比较小的页面开始试试看。比方说你可以做一个小游戏或是做一个心理测验来这个练练身手，我觉得蛮好的。那你慢慢越做越有心得，你就开始可以做一个比较大规模的东西。但是如果你一开始就要挑战那个很完美的东西，这当然会比较辛苦了所以这个部分我也希望大家可以稍微注意一下。那什么时候用 Vibe Coding 我觉得就是说你如果说有些想法想要快速验证，或者是你个人专案或者比较简单的网页等等，那当然就很适合。那如果刚刚我们说的你要开发一个什么客户管理系统购物网站这种，我觉得就会比较复杂你可能规划修正等等就要花很多的时间跟预算，那这个部分当然就需要再去思考所以呢我建议大家现在可以把 AI 当成是一个很棒的小帮手那不要一开始就想说要做得很完美我觉得先求有再求好那保持好奇心当然也很重要啦。我觉得 AI 的确可以帮我们做很多事情，不过有时候它难免会有一些幻觉，或者是有时候它会出错所以我也建议大家你要稍微有一点耐心那么当然还有一点要注意，就是你要提醒他做好这个版本控制，跟必要的时候做一些备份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因为有的时候会出错会改错嘛所以呢备份很重要或者是你要做好版本控制，这个很重要我建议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好，那接下来我们很快讲一下传统程式设计跟 Vibe Coding。其实刚刚讲过了就是传统的话你可能要学这些资讯工程逻辑等等，那 Vibe Coding 基本上很快就可以上手。比方说像我现在我自己有在对外开 Vibe Coding 的课，那么只要3个小时大家就可以做出自己的成品所以我想 Vibe Coding 的确是很适合大家来试试看，而且不用害怕我觉得它的门槛没有那么高那当然就是我们刚刚讲了，它可以降低门槛啦，它可以缩短实现的距离它可以促进跨领域的创新，我觉得这个很棒那么我举个例子，比方说我对音乐很感兴趣，可是我不是念音乐系的我甚至连这个五线谱都看不太懂，但是我有没有可能因为这样做一个音乐的 app 我觉得是有可能的所以我也鼓励大家你可以发挥你的创意跟想象力好，
那 Vibe Coding 的核心流程也很简单，就是我建议大家先有一些初步的想法或蓝图，所以如果可以的话，你能不能把你的需求把它讲得很清楚？那这个地方我也会建议大家，可以的话，你也可以准备一些笔记本啊，或是纸笔啊，你甚至可以画一些蓝图或草稿哈。那么甚至是你可以把你做的这些笔记用手机拍下来，然后传给 AI 来看，我觉得这也蛮好的哈。那当然你要怎么样去描述需求哈，这个当然也是一个学问哦哈。所以呢，过去在公司有一个职位叫做产品经理，对不对？大家有听过吗？就叫 PM 哈。那像产品经理他也是很责任重大，因为他必须要扮演工程师跟行销业务人员的桥梁哈。那么我们现在 Vibe Coding 等于，所以各位你不但要当工程师，你也当产品经理，你甚至还要当行销企划人员哈。所以我们都必须要跨领域发展哈。然后就是你把需求描述之后，让 AI 来帮你生成草稿，对不对？那第一版的作品你可能不会很满意，但没关系，我们就可以持续的优化哈。那还有一点就是我们可以快速的部署哈。所以呢，你现在如果要做一个个人网页你可能花半个小时、1个小时就可以做出第一版的作品，那这很棒。过去如果我们自己用，无论你是用什么 Java 呀、蜥蜴园啊等等去写你可能至少要写个2-3天都很正常。那现在 Vibe Coding 可能2个小时就会有一些初步的结果我觉得这的确是蛮好的那 Vibe Coding 的适用场景，刚刚其实我们也讲过了嘛无论是生活或工作等等都用得到那最好的学习方式就是动手做啦所以我觉得还是要鼓励大家，就是你可能看了很多书，或者是听了很多的演讲，看了很多 YouTube 影片，这很棒但是更重要的还是你要实际的动手做好，那刚刚我们讲的 Vibe Coding 它是一个新的创作方式，你就是用说的方式来跟 AI 对话所以你要把你想要的结果尽量把它讲得很清楚然后让 AI 生成初步的程式码，再去做一些修正那你当然可以不断的修正跟迭代，然后到了满意再把它部署上线不过在这边我想要提醒大家因为这个 AI 很贵所以呢，如果你一开始因为预算的考量你可能先用免费版的，或者是你只是用付费版最低阶的那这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因为我有一些学员他来上我的 Vibe Coding 课，回去之后他就很开心的开始做他自己的作品，结果呢，他稍微一个小地方他就一直改那当然这个很好可是你不断的修改，不断的迭代那当然也是很烧 AI 的 token 对吗所以呢我有学员他很快就告诉我说老师我的这个已经遇到上限了怎么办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也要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那当然你可以评估一下你的需求或者你的预算如果你觉得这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专案，那当然我觉得付一点钱这个也是合适的所以就看看各位的需求。那因为现在 AI 工具很多啦所以我建议大家你可以多做一些评估跟考量好，那关键要素其实这边我们跟大家讲过了各位我建议大家要先知道你自己想要什么。那当然我们一开始可能只是有一个模糊的想法，不是那么完整，但没关系。我建议各位你在开发的过程中就逐步的去修正，逐步的让它弄得更清楚。那么有一点很重要，就是你要能够把你的想法表达清楚。那这边我还建议大家一个方法比方说你想要做一个网站也好，你想要做一个小游戏也好，如果你看到有其他人他们的作品是蛮不错，而且是你喜欢的，那当然你可以把这个作品或网站它的网址也好，或者是你截图也好你可以把它抓下来，然后让 AI 来这个研究一下。不过呢，你要先提示 AI 你要它参考的是哪个部分，比方说你是要它参考配色吗？还是这个排版面的安排，还是哪些部分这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然后刚刚我们说了 AI 工具很多所以呢各位可以评估一下，你可以从几个面向来
选择，比方说第一个是预算你有多少预算？第二个是这个工具的界面有些工具你就用起来觉得不大顺手那我觉得也不必太勉强所以这个部分各位可以稍微再注意一下。那当然持续的调整跟优化这个是必要的那大家就需要多一点耐心那有效的 Vibe Coding 就我会建议大家，就是你的描述，你要把你的需求讲得越清楚越好。再来你不要太贪心不要一次就把所有的功能都叫 AI 做。我们可以这个按照计划逐步的进行，我觉得这样子一步一步的往前推进是一个比较合适的方法。再来就是你每做了一个小功能，你最好都能够验证那么不只是资讯安全的面向包括很多功能的检核，我建议这个部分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 code review 很重要，虽然说我们大多数的伙伴不是工程师的背景不过在这个地方还是要特别小心然后再来你能不能很明确的说出你的需求举个例子，你不要只是告诉AI 说请你帮我做一个很漂亮的网站AI 可能很难理解什么叫做很漂亮，对吗所以你可能要给他一些比较具体的方向再来就是不断的迭代。我们说了AI 很厉害，但是难免它也会出错所以有时候写着它会弄到不对的方向，这也很正常。所以我建议大家你要做好备份，做好版本控制，还有你要稍微有一点耐心我觉得这个部分也是特别注意的好，那 Vibe Coding 的流程其实刚刚讲很多这边再给大家看一下啦就是你的目标要很明确，然后你要描述基本的架构，然后你要给它一些具体的内容，再来你可以调整一下这个设计的风格，最后优化细节大概按照这样的方式就可以。那为什么叫 Vibe？Vibe 就是氛围感觉的意思好，刚刚有人问 Code Review， 就是 Code Review 其实 Code 就是程式嘛，Review 就是检核嘛所以就是Code Review 就是你可以检查审核你的这个程式嘛。那么你当然可以自己检查，你也可以叫 AI 检查，又或者如果你有2个以上的 AI 工具，你也可以把程式码贴给另外一个 AI 工具来检查，这也都是可以的这样理解吗？比方说你现在主要是用 Cloud 来写程式，那么你可以把写好的程式贴给 ChatGPT 来检查那像这样子也是可以的好，那怎么 Vibe 呢？这边我就举例了就是说像风格情绪参考等等那这些部分就是各位稍微参考一下好，所以呢你可以先描述你要的感觉，再来调整细节这个部分就是大家多练习你就会越来越清楚那当然 Vibe 的词汇这边我也给大家参考啦，你是比较喜欢这个专业的感觉啦、质感啦、现代感啦等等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给各位做一个参考好吗？那么当然我也鼓励大家你可以多观摩别人的作品，无论是我们台湾的或者国外的那么你可以多看看，比方你喜欢日系喜欢美系，喜欢欧洲的都很棒，那么你尽量要把它呈现出来好，那再来就是说 Vibe Coding 虽然很方便，但是它也有一些局限比方说如果你要做一个很复杂的系统，那当然还是需要工程师或专家的协助，或者是你需要这种高度客制化的那这个部分当然也要更多的调整。那大型的专案我觉得可能就不适合 Vibe Coding 啦或者是这个你太过技术的需求这些部分可能就要评估。那最后一个我觉得这个基本的审美跟判断能力这个很重要我想这个是我建议大家都有这样的能力，无论你过去大学是念什么科系，我想这跟你过去念的科系或你现在的工作是比较不相关的所以我鼓励大家你要有基本的审美或者是判断能力，你要有一些创意有一些逻辑，这样子做出来你的网站也好，或者你的一些什么心理测验小游戏也好，才会有你自己的味道我觉得这个部分也很重要那么比方我举个例子比方像我不是说我最近在重新做我的网站吗？那像我做我的网站我就会慢慢的有我自己的味道，甚至是我喜欢的色系，对不对这个部分大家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好，那怎么克服限制就是我还是鼓励大家就是第一个你不要太贪心，然后再来呢你可能有一个很远大的目标，但是你要设法把它拆成
比较小的任务哈，然后逐一的完成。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就好像我们小时候在玩这个积木一样哈，你就是先做个小东西，慢慢的把它堆积起来哈。你不要一下就想说我要建一个什么宫殿啊，什么火箭啊，那这样当然会比较辛苦哈。然后善用范例，这个也很重要。如果你手边有一些很不错的 sample， 那当然是可以给他们做参考哈。好，所以就是拆解啊、排序啊，然后逐一整合优化，这些都很重要。我建议大家都注意。那当然我现在在跟大家分享哈，那各位可能会觉得说这个就是一些概念嘛哈，但是我想各位你实际动手做的时候，我希望你能够再注意这几个原则哈，因为当你实际在跟 AI 互动的时候，我相信到时候你再重新回来听这一段哈，你会更有感受。比方什么叫做拆解什么叫做整合哈，我相信到时候你会更有感受。好，那成功的关键就包括像你要有很清晰的目标导向啊，然后你能够跟 AI 有很好的沟通啊，然后你的期待管理啊，然后等等哈，我觉得这个部分大家可以多想想看。那当然，我觉得这个第5个也很重要，就是你是不是很享受这个 vibe coding 的过程哈？我觉得这个蛮好的。那拆解可不可以交给 AI 拆？当然也可以。不过呢，这边我建议大家，你要有自己的判断能力，不然 AI 拆了个半天，对不对？你也不知道它到底拆的好不好，对不对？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这个部分当然各位也要稍微的注意哈。所以我觉得，当然很多事情我们可以让 AI 来代劳，但是最后的评估还是要靠各位啊。好啊，然后新手常见的问题，我想我就不多说了，各位看投影片应该就可以理解我想要表达的重点。简单来讲就是大家要勇于尝试啦，然后要多验证哈，然后可以把复杂的东西变成比较小块哈。好，所以 Vibe Coding 它就是一个新的创作方式。那我鼓励大家就是你要多开始练习，那慢慢多练，你就比较熟练了哈，你会比较了解。好，那接下来我会跟大家介绍一些常用的 AI 工具哈。那第一个是这个 Lovable， 我不知道大家有听过，也许有些人有用过哈。那 Lovable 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漂亮或者是比较可爱的AI 工具哈。有些人看到一些工具会觉得说哇，它的界面都是英文的，或者是这个界面都是文字啊然后或者是黑漆麻乌的会觉得很有压力。那 Lovable 相对来讲，它是比较它的界面是比较可爱的比较活泼的然后再来就是它真的是很适合初学者所以它的界面是很简洁直观的，所以上手来讲相对来讲是比较容易。举个例子来说比方说你现在如果一开始你说哎呀我想要做一个什么俄罗斯方块的网页小游戏，对吧？那么你只要这样说那么 Lovable 它就很快可以做出来那我觉得这的确对于初学者来讲，这是一个蛮好入门的一个工具那当然 Lovable 它也是有免费跟付费的所以各位你可以先注册一个免费账号来试试看。不过呢，如果你用了一阵子之后，可能额度不够，它就会提示你要付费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各位你要评估一下你是不是需要付费那相对来讲，当然它是它的功能可能会比较基础一点所以就是比较简单的应用。如果说你要做的很复杂的话，那么可能还是要评估是不是要用其他的 AI 工具然后再来介绍的是 Cloud Code 那么 Cloud Code 呢，就是 Cloud 他们出了一个专门在用来写程式的一个工具那 Cloud Code 我想可以说是目前在 Vibe Coding 这个领域应该是最厉害的这个 AI 工具了然后呢当然它一开始它也是有这个命令列啦 command line， 就是这个如果你是用Windows 也好，用 Mac 也好，它就是那种终端机模式。那当然 Cloud 现在他们自己也有出他们自己的 App 了那我觉得就是可能初学者来讲，一开始看到那个终端机的那种文字界面，可能会有一点压力会觉得说哇好复杂那但是各位，如果你能够克服这个压力克服这个瓶颈之后，你就会慢慢喜欢或者熟悉这个界面那我觉得它就可以做出很厉害的东西。所以呢Cloud Code 我觉得的确
它的学习曲线会稍微比较陡峭哈，那可能需要稍微知道一些基本的指令操作，所以对纯新手来讲，它可能不是那么的友善哈。不过一旦你跨过这个门槛哈，那以后就可能可以一路通行哈。那所以就是各位，如果说你对于 Web Coding 你真的很感兴趣，然后你真的想好好的学或者好好的来写程式的话，那 Cloud Code 我是很推荐啊。不过呢，Cloud Code 呢，基本上它就是主要是要付费了哈。那它现在这个 Cloud Code 的 Pro 的方案，如果我没记错，一个月是$17哈。那么各位当然可以评估一下。那当然，这个如果你认真写程式哈，这个 Pro 的模式是不够用的哈，因为你可能会发现，你每写几个小时，他就跟你讲说，哎呀，你的额度用光了，请你再等2个小时，请你再等3个小时，哈，请你再等5个小时。那当然，这个会有点扫兴哈。有时候你正在兴头上，正想好好的来做程式，结果他就说你要休息一下，这个当然有点扫兴了哈。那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各位你要评估一下你的需求或者你的预算。那当然，如果你的预算还 OK， 那当然我也会鼓励你说，你可以再考虑升级到更高的这个方案。那么它在 Pro 上面还有一个 Max 哈 ，Max 方案。那 Max 方案有两种，一种是一个月收$100的，另外一种是一个月收$200的哈。那当然这个部分就是各位你要评估一下你自己的预算跟你的需求啦哈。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各位自己评估一下。那有需要的或者你感兴趣的话，我们之后我可以再跟大家多一点交流了哈。好，所以那 Cloud Code 就先讲到这边哈，然后再来大家很熟悉的 ChatGPT， 它其实也有一个专门写程式的工具叫 Codex 哈。那么 Codex 它有一个专属的 App 了哈。那我觉得 Codex 它的这个程度也蛮不错的哈，所以就是像我有些学员，他们也喜欢用 Codex。比方说我有个朋友，他本身是这个时间管理的讲师，原本也完全不懂程式，那么后来他来上我的课之后，他现在就是专门用 Codex 来开发他自己的 App 哈，也做得蛮不错的哈，所以我觉得也蛮好的。那么我想大家对 ChatGPT 都很熟悉嘛哈，所以就是如果你用 Codex 的话，我觉得也蛮不错的。那当然一样啦哈，就是它可能也是需要付费订阅才能用到比较完整的功能，因为我想大家应该都有一个认知啦哈，就是说 AI 工具它的算力是比较贵的哈，所以就是这种纯免费的方案可能是比较有限哈，这个地方我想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然后再来介绍另外一套叫 Cursor 哈的。原本的意思是游标嘛哈，那个电脑萤幕上的游标。那么它也是一个专门的 AI 工具哦，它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 AI Web Coding 的工具哈。那不过就是它也是一样，对于这种非技术背景的用户来讲会稍微复杂一点，然后开始的设定会稍微复杂一点，所以这个部分也是要看各位你自己的需求跟你能不能克服这些东西哈。那可以再考虑一下。然后再来有另外一套是 Anti-Gravity 哈，这个 Google 他们出的叫做反重力哈。那反重力我也蛮推荐大家的，就是说第一个它现在也是免费的，而且毕竟它背后是 Google 嘛哈，我觉得有一定的程度哈。然后当然它的界面乍看之下也是有一点复杂，就是它是3栏式的哈，然后都是看起来都是英文界面哈。那我想 AI 工具大多是这样子，除非你用 Lovable 啦哈，否则大多的 AI 工具的界面都是看起来比较生硬、比较生冷，或是比较复杂。但是各位，如果你能够跨越这个门槛，我想之后用起来就很顺利了哈。那像我现在我自己在外面开的 Web Coding 的课，我主要也是教这个 Anti-Gravity。那么根据我教学的经验，我很多的学员他们都是来自四面八方，他们的背景也都很不一样。比方说律师啊、大学老师啊、或音乐老师啊等等哈。那么他们也都没有程式设计的基础，但是呢，我教他们用 Anti-Gravity 之后哈，他们都能够很快的上手哈。所以我觉得。各位如果想要试试看 Web Coding 的话，我觉得这个 Google 的 Anti-Gravity 可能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案哈。那而且它一开始是免费的吧，所以各位可以多试试看哈。
好，那这边很快的给大家一个简单的总结啦哈，就是哇，我们工具这么多，对不对？那到底该选什么哈？那所以各位你就可以稍微注意一下，比方说你可以从这个使用门槛啦，哈，或者它的功能啊，或者是它的价格啊，哈，各位你可以做一个评估啦哈。所以如果你是初学者，当然我觉得这个 Lovable 啊，或者 Codex 啊，或是 Anti-Gravity 啊，当然是不错的。那么，如果你真的对 Vibe Coding 很有兴趣，你真的想好好的学，好好的用，那么当然我会建议你用这个 Cloud Code 哈。我觉得 Cloud Code 以目前来说啦，它应该是 Vibe Coding 的王者哈。不过当然，因为 AI 的发展非常的快速哈，每天都有不同的变化了哈，所以你说未来2个月、3个月会不会有变化，这也很难说哈。不过就目前来讲，Cloud Code 的确是最厉害的哈，这个部分也给各位做一个参考。好，所以呢，刚刚我们就跟大家介绍了一些工具。那我觉得工具其实还在其次，最主要是各位你自己的想法、你的创意哈。所以我会建议各位，你可以这个选择最适合你的 Vibe Coding 的伙伴，因为每个工具都有它的强项跟优势哈。那么我们也不用太迷信，或者是一定是找那种最热门的哈。我觉得可能你先找到最适合你自己的，我觉得那也很重要哈。那我们前面也讲了嘛，最好的学习是实践嘛哈，所以我就鼓励大家，你今天听了这个讲座，或者今天听了这个分享，或者你在网络上看了很多的 YouTube 的影片，那很棒，好，但是这样还不够哈，你还是要实际的实做了哈。那这边也很快稍微讲一下这个 Anti-Gravity 啦，因为我觉得这个它算是一个很棒的工具，各位可以试试看哈。那就像现在投影片上面看到的哈，如果你把这个 Google Anti-Gravity 装好哈，你会看到它的界面类似像这样子，就是3栏式哈。那么左边就是你要设定的这个资料夹或是路径哈。那我想无论你是用苹果电脑或者是用 Windows 哈，我会建议各位就是你在你的硬碟在电脑里面，你要给它设定一个专属的目录哈。那么如果你是 Windows 的用户，你可能就是在低潮吧哈，你在低潮给它设一个，比方说你可以设一个叫做 AI 专案的目录，然后以后你想要开发的各个专案都放在这个 AI 专案的这个目录里面。那么如果你是 Apple 苹果的用户，那当然你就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目录了哈。那我会建议大家就是设定好一个 folder， 因为你以后可能会开发很多个专案哈，那么你一定不希望这个专案互相混杂在一起，这样子很难管理，对吗？所以我会建议各位一开始你就设定好你专属的资料夹在哪里，然后让 AI 也很清楚，它才不会这个忘东忘西哈。好，那么刚刚我们说了，左边这一栏哈，主要是你要设定你放的资料夹嘛，那中间就是它会显示一些它的修改的网页程式，然后我们最主要跟它沟通是在右半部这边哈。那么右半部这边就像我们以往在用 Gemini 或 ChatGPT 一样，就是你可以把你的需求用说的或用打字的哈打在上面，然后呢它就能够理解，所以就是它支援即时预览哈，所见即所得这个是它能够展现的哈。那它也是一样，就是这种对话式的开发哈，然后再来就是它可以即时预览，对不对？它也可以做版本管理哈，这个很方便，然后还可以绘出程式码哈。那它都可以支援 Windows 或 Mac 啦哈，所以如果你是 Windows 的用户也好，你是 Mac 的用户都可以在它的官网去下载专属的版本哈。那 Windows 也好 ，Mac 也好，都可以安装哈。好，然后呢，你装好以后，当然你就要用，因为他们是 Google 的产品嘛，所以你就要用 Google 的账号登录。那我相信各位都有 Gmail 账号对吗？所以你用 Google 账号登录就可以了哈。好。那这个界面当然看起来好像有点复杂哈，而且大都是英文的哈。不过这就是不要太紧张啦哈。我想就是你用就像跟他对话的方式来呈现嘛哈，所以不用太复杂哈。好，所以就是对话区预览区、设定区、程式码哈。然后呢，就像我们过往在用 ChatGPT 一样，你就是多跟他对话哈。那尽量用比较清楚的中文来描述你的需求哈。好，那这个部分就是给各位做一个参考，然后再来就是当然你就可以开始去把你的提示词打进去那这边我们前面讲过了，我会建议大家尽量的
把你的需求讲得清楚一点啊。那比方说，如果你现在做一个个人的网站，对不对？那么你的个人网站里面要有哪些单元、哪些项目你就要讲得很清楚。你不要只是告诉他说：“哎，你帮我做一个很漂亮的网站”，这样子就不够清楚所以就是好，你在对话区输入你的需求，然后等待 AI 生成结果，然后去预览，然后如果需要修改就继续对话类似像这样的流程。好，那我会建议大家，就是你要去精进、去优化你的提示词所以你不要只是说，哎呀，你帮我做一个网页，好看一点再调整一下，不对，这样都太笼统了。我建议大家要讲的比较清楚一点好，那这边这个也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啦，就是说你可以有一些常用的指令的词汇然后有一些颜色，我觉得像这个颜色也是一样啊。比方说，每个人喜欢的颜色或配色不大一样，对吧？那我会建议大家，就是你如果能够直接用色码来标示，那当然最好的或者是你稍微具体一点，比方你说，哎呀，我要像 Facebook 的蓝色那这样至少稍微比较清楚。否则，如果你只是告诉我说我要一个什么浅蓝色，我要一个很漂亮的蓝色，这个还是不够清楚所以我建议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那当然，你能够把色码标出来，那是最好的最清楚的。然后字体也是一样就是说你对字体的要求大小等等的，有没有衬线等等，你能够讲得越清楚，当然是越好那版面的配置也是一样，我想这个部分就给各位做一个参考了好，那所以怎么去描述设计的风格我觉得这个部分也很重要。那当然可以的话，我建议大家不要只是说我要一个专业的我要活泼的，这个都不够清楚。对，就是我觉得各位你的指示如果越明确越好。的确啦，我们就是老板嘛，我们就要发号施令嘛所以呢，你最好能够讲得清楚一点好，那这个部分大家可以之后实作，你可以多去感受，会更清楚啦好，那当然就是说我们在 Vibe Coding 的过程中，难免会遇到一些错误等等，这个不要紧张所以大家就是你可以重新的要 AI 检查呀等等还有一个地方各位要稍微注意一下，如果你看这个 AI 它在某个地方做很久或卡住了可能不是它真的卡住，可能是它在等你给它许可。因为呢 AI 它基本上它每做一个动作，它可能都会征求我们的同意所以你可能要按那个许可 allow 所以就是各位，你可能如果说以 Antigravity 为例的话，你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如果说你看它一直卡在那个地方不动可能不是它有 bug， 而是它在等待我们允许，但是你漏掉了所以这个地方就是各位要稍微再注意一下好，那基本上它的功能的确很强大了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你可以每次给他一个小任务，你不要一下就叫他做一个很大的东西。我觉得就是大家可以把一个东西拆解出来。我举个例子，比方说，如果现在我们要他做一个个人网站，你可能告诉他说：“我的个人网站里面，我要有一个页面是关于我，有一个页面是关于联络我，有一个页面是我的一个学经历介绍，有一个页面是作品集等等。那么你就可以把它拆分细一点。比方说，我有一页我要放我的学经历那我学经历里面我是需要放我的照片吗？还是放哪些证书、毕业证书吗？还是什么之类的你要把它讲得清楚一点。那如果不满意你就没关系，从头来，你就重新描述等等或者是叫他给一些建议我觉得这样当然是蛮好的那我接下来我就会鼓励大家啦，就是说因为我们讲了那么多还是各位你要实做啦那我觉得跟 AI 互动就是不用怕犯错，反正 AI 也不会骂我们嘛，它也不会像我们说那么笨，对吧AI 还蛮有耐心的，对吗？所以我们也要多一点耐心所以我会鼓励大家就是就真的动手做然后呢你记得就是要做版本控制，要适当的备份那这样的话我觉得你多做多做然后多错的过程中，你会学到很多，你会越来越有感觉。
你只要做一阵子，你就会发觉这个程式设计啊 ，Web Coding 真的很有趣。那即便你不是什么资工系、资管系啊，那么你慢慢也会对这些程式设计会越来越有概念，而且会觉得这个会有很多的乐趣哈。所以我也鼓励大家啦哈，就是说很开心今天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来分享哈 Web Coding 的一些发展严格跟现在的一些常用的工具哈。那我当然更期待的是各位你能够实际的动手去做哈，所以就是我也很希望说未来还可以看看各位的一些作品哈。好，所以最后我想就是用这句话来跟大家相互勉励啦哈，就是说工具真的只是手段哈，你的创意才是核心。那这2-3年我看到大家在用很多各式各样的 AI 工具，也常常很多人会问我说老师，那到底用什么工具才好？我觉得呢有时候大家难免会有一些迷思啦，很多人都只是在追逐那个最新最好的工具哈，但我觉得适不适合自己这个很重要。再来也是要根据你的需求，根据你的预算来做评估。比方我们说Cloud Code 很强啊，那个 Max 很好用啊，可是你也要去评估，对不对？你是不是一个月有这个$100或$200的这个预算呢？那么如果没有，我觉得没关系，我们先从 Pro 开始用起也很好啊，对不对？或者是可以用别的软体也很棒啊，哈。所以这个地方我建议大家就是可以按照你的状况再来做评估。那一开始先申请几个免费账号先试试看，我觉得是蛮好的。那等到你行有余力，或等到你真的想要好好的去钻研，那么这个时候你再付费买更好一点的等级，我觉得这也是合适的哈。所以这个部分就给各位做一个参考了哈。那后面这边我也很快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哈，就是说这个提示词啦哈，我觉得的确提示词是人跟 AI 沟通的重要的桥梁哈。那么如果你能够讲得很精准，这当然就可以让 AI 越能够理解你的需求。反过来，如果你讲得很含糊，当然 AI 它可能就随便做哈。所以这个地方大家稍微要注意一下哈。所以你给他什么，他就回你什么啊。所以一个好的 prompt 它就是你要很清楚，你要很具体，你要可以验证，你要有上下文的脉络哦。这个部分大家就稍微注意一下。好。那基本结构这我就不多说，各位可以看一下投影片了哈，就是你给他一些情境啊，给他一些任务，给他一些细节啊等等，他就能够知道你的需求是什么啊。那这边的范例我也不逐字念了，各位可以看一下哈。然后这个脉络，这个上下文很重要哈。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我说一下，就是今天如果你要做一个商品的销售业也好，你要做一个你个人的网站也好，或者你想要帮公司做一个什么活动网页也好，那当然你需要把相关的脉络提供给他，背景提供给他，这样子他比较清楚知道到底他需要做一个什么样的风格的东西哈。这个部分给大家做个参考哈。那视觉效果当然也是一样，你希望呈现的是文青风啊，还是这个少女风啊，还是什么之类的你当然要把它讲得很清楚哈。好，那举例说明很好，然后有一些限制等等，这个也很重要好，所以这边呢，就是我想我们在 Web Coding 的过程中，免不了你会需要 AI 做很多的修改哈。那这个地方就大家稍微注意一下，你不要只是告诉他这边改一下，那边改一下不大对这样太笼统了。你要告诉他这个标题的字体要放到多大呀，颜色要改成什么色码呀，或者是3栏改成2栏啊等等的你要尽量把它讲得很清楚，这样 AI 才能够做出让你满意的作品好，所以就是有效的修改流程，各位也要稍微注意一下。我建议大家就稍微注意一下好，对，所以呢，你就是建议大家就是先掌握大方向，再修细节那当然可以的话，我也鼓励大家，就是你慢慢的可以建立你专属的模板，因为我们每个人的背景跟你的领域不一样。像刚刚有位伙伴，如果是什么医学的领域，对不对？那个是很专业的领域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你可以先观摩别人的模板，然后慢慢的去设计你专属的 prompt 我觉得这蛮好的。然后当然，如果你觉得很棒的这个模板，你可以把它存下来，甚至你可以把它做成 skill 那这样子以后它就可以反复的套用我觉得这部分大家也稍微注意一下好，然后最后再提醒大家啦，就是说因为 AI 它是很厉害，可是呢我觉得还是大家要
小任务、小步骤哈，分开做哈，你不要太贪心，一次就要叫他做一个购物网站，这个实在太难为他了哈。所以就是我们先有一个整体的架构，然后再逐步的把内容相关的细节做好，那这样子的话，你的作品就会越来越完美哈。这个部分就是大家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哈。好。那刚刚有说到模板，对不对？所以各位，你也可以试着打造你自己的模板哦。你可以参考我的投影片啊，你可以设计你的模板。比方说，贵公司你们是在什么机械公司，或者你刚刚在医学，在这不同的产业哈，你可以去按照你们的任务，按照你们的产业别去做一些设计哈。这个部分大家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好，所以呢，我们讲了，就是说你要想象一下，你跟 AI 的互动，就是你在跟一个很聪明但是不认识你的助理说话，所以你能够说的越清楚就越好哈。那么，如果你不大确定他真的了解的话，那你宁可多说几句哈，我觉得这样是很有帮助的哈。所以这个 prompt 不要小看它也是一种技能啊。我觉得的确啊，就像沟通表达一样，也许你觉得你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哈，但是对方如果还不够了解，这样子也是比较可惜的哈。所以呢，我还是鼓励大家，你可以多练习哈，这个沟通表达非常重要哈。好啊，所以就是我想我今天的分享可以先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哈。那么就是看看大家是不是还有什么的问题哈，也许我们是不是可以有一些 Q&A 还是怎么样。